竖起来把箱子拿出来就好了。哎呀呀呀呀！洗衣机没坏吧？先看看洗衣机，没事，你好，没事。这一台叫散热，就全自动多维洗衣机，它外面一层这个保鲜膜啊，我们来揭开。这总共的高度是814这个毫米，整个的这个宽度是496，知道吧？然后后面的宽度是507啊，就是这个地方。我们就是放了我们这个卫生间或者是阳台，它不占地方。这两边还有一些抠的地方，不用手，是吧？直接可以抠住，直接都可以拿起来，这样我们就可以随时随地的去移动，是吧？这两边，一个下水管，这是散热，这是写的5公斤。你看它这个盖子是一个折叠的盖子啊，内胆是那种不锈钢的，是吧？这个里面耐腐蚀性还是比较好的。你看它这些一点一点的，像一个晶钻的那种设计。整个的设计来说，不是那么太的新颖哈。反正整个设计从外表上一看就是一个洗衣机，是吧？然后这个地方是一个出水口，这是一个进水孔，在这个地方，是吧？这个后面有一个电源啊，是吧？这是内部这些构造，聚焦的一个防滑垫，是吧？这一个角是可以调节这个高度的。好像有东西。你看，可以扣它。哦，这就对了。看看，我们把这个洗衣机已经安装好了，非常的方便，非常的简单。进水这个地方是吧？是一个旋钮的，我们直接可以上场。中间这一块，它是一个4个螺丝上了我们这个龙头上，看到吗？然后我们平常是吧？我操，这个有水啊！平常这个东西不用的话，我们直接可以把它拔下来；用的话，直接插上就可以了，是吧？也非常的简单，非常的方便。这是我们整个的操作面，看到吗？它有10种这个洗涤程序，对吧？你看有这个单用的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这个物品可以选择，对吧？多少种物品是吧？都可以去洗，什么毛卫毯，什么这些，什么牛仔裤了、工作服了，什么针织的、羊毛了、内衣了，都可以去清洗。就是它显示我们这个剩余的时间、水位，对吧？我们选择是吧？我们选择是漂洗还是回水？它有一个最重要的功能是吧？就是我们洗完以后，它有一个筒风干，还有头字节，残留的脏物可以自动对吧清理掉。有一个自动断电，还有安心童锁，还有一个精钻的内筒。买这个5公斤的，你知道吧？因为5公斤它这个容量是小，我们这个衣物不用就是不需要扎到一块去洗了，对吧？这样你把所有的衣物放在一块，它容易这个细菌堆积，健康更卫生，知道吧？我们现在先单洗，对吧？给大家看看啊，我们这个开始键，看，它从这个上面部分就往里进水了，啊，是吧？啊，开始了啊，它是自动的，对，这是自动的。看它转这个波尾，看啊，是呈现那种蝶形水流，来看啊。减少我们这个衣物的磨损，对吧？洗衣更护衣，对吧？能更好的保护我们的衣物。现在洗的听到这个声音，是不是？这个机器的整个的声音还是非常的小的，是吧？并且这个机器感觉是非常的稳定。其实这个机器的声音都比这个水声都小。大家看到吗？我们拿到这3条围巾，是吧？1条围巾，是吧？它不是防缠绕吗？我们到底看看缠不缠绕？2条围巾，3条围巾，是不是？我们都放进去，开始。现在往里放水了哈。我们看看，还有7分钟，它就已经是吧都洗完了。说的这个机器是这种是吧涡轮的，是吧？蝶形的这个水流、水纹不缠绕。我们现在看它缠绕不缠绕啊？我们先拿出来一个衣物，确实不缠绕，看是吧？没缠，好吧，这衣服没怎么缠吧？没缠吧？确实挺好的哈，不像那种衣服一缠一脱落一拿全部拿出来了。你看这个围巾，这是分开的，对，都是分开的这个围巾啊。大家看看我们这个洗衣机在脱水的过程中，它这个也是非常的稳定哈，也没有左右的乱晃，然后声音也不是太大，大家听听看啊。你看它脱水完了以后也没有缠绕，是吧？看这一条，看到吗？这也是分离的这个。然后你看看这里边这些脏东西，洗完以后摸着就是有一点凉，稍微有点潮，是吧？其实如果是你不嫌弃的话，可以直接带着它，没有问题的，不错吧？围巾也是有围巾，这个可以当个披肩用。这是秋丽酱的品牌的。不错吧？这视频应该还要喜欢我的朋友们请多多关注啊，转发、评论、点赞、并关。